所有現在你看到日本跟這些國家在做的所謂去風險化，去找礦也好啊，去簽約也好，他認為看到去風險化的風險，那是更偉大的風險，更困難的風險，因為你要去風險化，可是你去風險化還沒達成，你已經面臨到嚴重的風險，斷供、停產，然後呢，發現到要搞個5年、10年才做得出來。問題是5年、10年，人家到什麼地步？人家價格。規模到什麼地步？所以你永遠可能會跟不上。首先來看到中國大陸掐緊對於日本的制裁，關鍵點就是在於，因為現在呢 AI 時代正式的到來，所以大陸卡住的是在 AI 的发展上面最關鍵的 MLCC 電子工業，這個叫做電子工業大米的高純氧化鋰。好，影響的廠商包括了3家日本的廠商：村田、DTK 跟太陽誘電。他们的庫存最多只剩下1個月了，代表說接下來日本的高階電子產業恐怕面臨斷鏈的一個邊緣。那麼我們一直知道 MLCC 在日本來說它是霸主，但是如果說在上游它面對的原料又被卡住的話，代表接下來 MLCC 也會出不來，霸主地位會被掏空嗎？這件事情就會比較嚴重了。第3件事情，我們來看到，所以日本就非常的擔心啦，他現在在全世界來找稀土，來找替代，找新的供應鏈，但是真的有用嗎？因為關鍵的這些技術哦，其實呢還是掌握在中國的手裡。去中化真的有可能嗎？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一起來做關心。好，趕快來關心到是中國大陸這一次出重手，剛剛提到的就是日本科技業的心臟。AI 供應鏈的關鍵材料 MLCC 叫做電子工業大米，之所以重要，是因為它掌握了這一些最重要的高階電子產品，都需要用它。有哪一些呢？觀眾朋友平常使用的這些 AI 啊、手機伺服器啊，或者是電動車、軍工雷達，其實都需要用到它。你的 AI 要發展得更好的話，也代表說你的功耗比較高。功耗高的話，就需要這種 MLCC 的原料來穩住電力。而 MLCC 要穩定住的話，這個關鍵點就在於這當中要放入大約是1%到2%的這種高純氧化鋰哦，才能夠繼續保住它的穩定性。但是現在的關鍵是中國去卡日本的氧化鋰，而且沒有其他的材料可以來做替代。剛剛講了，直接這個重擊的就是日本的3家企業了，他們現在庫存直接拉警報之外，剩下1個月就已經沒有庫存了，現在他們非常的擔心。而整體來看，我們看到這個全球對於 MLCC 的需求其實是非常高的。到2027年，光是我們看到 AI 這個領域 MLCC 的需求就已經高達1500噸，而全球1年也只不過可以供給大約是3500噸。也就是說呢，光是 AI 一個產業就已經佔全球1年需求量的40%了。所以呢，我們看供給量吃緊，價格也直接受到影響，單日的價格直接暴漲超過8萬人民幣，每噸現在均價來到了新高，是134萬元人民幣。而過去高階 MLCC 主要是日本跟韓國在主導、在掌握的，但是現在看的也不只是只有技術而已了，而是看誰可以拿到這個更上游的原料。沒有重稀土 ，AI 供應鏈等於直接被卡死。所以這3家廠商，我們剛剛提到的春田、DTK、太陽誘電，在中國的制裁之下，到底會造成多大的影響？對於產業的衝擊，尤其是庫存，現在只剩下1個月了。現在擔心會不會上演當時被斷屋造成的關東化電、中央蕭子直接停產的劇本，會不會又再上演？賴老師怎麼看？我覺得不能排除，而且很有可能。這個道理很簡單，就是說，除非日本能夠從中國以外的地方獲得它所需要的相關的原料，從中國以外啊，不然的話，他們從中國大陸這邊是不可能獲得的。原因很簡單，即使日本比一般的國家、比一般的企業更具有風險意識，即使日本比一般的國家更有經驗，跟中國大陸在稀土這部分有過交手啊，日本也曾經用稀土的方法去卡韓國人。當時日本也是做同樣的事，也就是把這個洗滌劑控制在手中，不讓韓國人使用，也造成山西的重挫。這個都是過去日韓之間有關於稀土戰啊，或者關鍵原料戰裡面，日本曾經使用的手段。中國大陸也對日本使用過同樣的一個手段，所以日本是很有經驗的，很有經驗。
因此日本的企業比一般國家的企業的存量更大。可是日本萬萬沒想到的地方是在於，這一次日本碰到的是中國把稀土已經是制度化了，也就是說，沒有修改這些法規之前，所有的稀土的出口都必須要按照這個法規來做。是。那這個法規裡面規定，就是說，如果用在軍方的，是絕對禁止出口，任何原料只要是用在軍事方面的，絕對禁止。軍民兩用的，那就要對方來報告它用在哪一些地方。可是如果對方的企業是跟日本的軍方企業有直接或是間接關係的，這些也會被限制在內，它的審核會更漫長，它本身的條件會更加的嚴格。所以在這個情形下，我們看到，除非日本的企業它宣布它跟日本的軍工企業是毫無關係，是切割任何關係，它的制造出來的產品也不會被日本的軍方企業所使用，用在武器裝備上，你必須要做到這一點。那這一點對日本的企業來說，那我們在問的問題就在於，當日本的政府它現在要更多的去發展它的國防工業、軍事工業，那請問一下，這一些企業就是現在傳出來有風險意識高的這些企業，它跟日本的軍工企業是任何關係都沒有嗎？跟日本的國防部任何關係都沒有嗎？不可能嘛！你看它的產品就很清楚的知道它會被使用在軍事國防上。那在這個部分裡面，請問日本如何把這個邊界線畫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很困難。所以我的推斷日本如果沒有辦法從中國以外獲得這些稀土的話，它會面臨非常危險的地步。也就是說，它斷供或者斷產的可能性是存在的。永久關廠是不一定，因為那要看未來的局勢的一個改变。但是你沒有原料了，你就不可能出貨。你不可能出貨，那你基本上你就會出問題嘛，這是很簡單的一個道理。好，所以我們初步統計起來，中國大陸先前是祭出這個鎢的限制，現在是做這個氧化銻的限制。那我們剛剛看到了嘛，3家日本的知名企業恐怕再剩1個月就會沒有庫存了，包括再重複一次春田、DTK 跟太陽誘電等等。那現在也代表說，中國這麼一卡的不只是 AI 的整體供應鏈，還有軍工產業在這個，還有國防產業、軍工產業在日本的發展嗎？那酈將軍又怎麼看？這 MLCC 會大爆發的需求，主要是 AI 的伺服器哈。一個 AI 的伺服器，它總共單純的伺服器，它就需要到2.8萬顆，是一般伺服器的13倍的需求量這麼大哈。如果說是沒有這個 MLCC 的話，那你 AI 就沒有辦法運作。除此之外，未來我們現在很流行的，包括電動車或者是高端的消費性電子產品，包括我們手機這一類，都需要有 MLCC 哈。那 MLCC 它為什麼具有這種優勢呢？它有幾個特性。第一個，它體積很小啊；第二個，它的容質範圍很廣哈；那第三個，它的這種高頻的這種特性，所以它用在電子元件上面來講，它是一個最核心的一個這種被動元件哦。它可以濾除雜波，也可以儲存電荷，也可以穩定電壓哈。所以廣泛的用在 AI 的伺服器，還有這個我剛剛講的，包括電子產品、電動車等等都需要。但是你要制作這種 MLCC 高端的 MLCC 的話，哈，你就需要氧化銻。那它要氧化銻，不是普通的氧化銻就可以，必須要純度很高。我們現在看到，它要加入1%到2%的这種氧化銻啊，這純度啊，这種銻的純度要到這個5N。什麼叫5N呢？就是5個9哈，幾 N 就是幾個9，就是99.999%可以純度要是非常的高。那如果說你沒有那麼高純度的氧化銻，你就不能做出你所需要 MLCC。譬如說，我簡單的講，MLCC 來講的話，這種高端的它可以這個有很好的，譬如說舉個最簡單的例子，譬如說我們電動車裡面，那引擎室裡面溫度很高哈，你必須要能夠在這種高溫之下，它還能夠保持正常運作。那你沒有加入這麼高純度的加到1%多到2%這種5N 級的這種氧化銻來講的話，你的 MLCC 就不能夠抗這個高溫。所以我們現在未來電動車，因為引擎室裡面溫度很高嘛，所以你就必須要用這種高溫。
除此之外哈，我們看到我們講NVIDIA 好了哈，NVIDIA 我們都知道它是下一代的这種運算平台 GPU 200哈，你知道它現在下一代的，它這一代的這個是用到一個 GPU 200的平台是用到差不多6500顆的MLCC，那下一代它要增加1倍到13000顆的 MLCC， 你想想看，這未來的需求量是多麼的龐大。那你沒有這個元素，你根本就未來不管是 AI 電動車這個新一代的這種電子產品，你根本做不出來。那現在關鍵就是這個銻這個元素，這個銻這個元素也算是這個稀土裡面很重要一個項目。我們講說重金屬裡面一個就是銻嘛。那如果中國現在在這種提煉的技術上面卡住日本的脖子，我覺得。當然就卡住全世界的 AI 的發展。那未來不管是日本這個 MLCC 做不出來，就會影響到，甚至影響到這個輝達都會受到影響。更不要說美國其他的這種 AI 企業，當然會受到影響。那現在來講很嚴重的一個問題哈。但因為企業界大家都看到說是未來這個需求量很大，然後但是產量是有限的。比如說我們現在講每年能夠產的就是3500噸的這種重量，那其中有40%是用在這個 MLCC 方面。那現在大家拼命去搶啊，因為你未來 AI 大爆發，未來就是一個 AI 的世代，未來也都是電動車的世代，所以各厂商拼命在搶，所以價格哄抬就因此而提高。可是我們比較擔心，如果說這方面來講的話，中國卡住日本脖子，日本這3家公司來講的話，它等於最原始的供應鏈就斷供了嘛。對，你沒有那個氧化銻，你就做不出來 MLCC，你 MLCC 做不出來，你就賣不出去。那 NVIDIA 是不是你的高階的 AI 運算平台你就做不出來？這 GPU 這個200下一代的你就做不出來。所以我認為說是中國在這個稀土這個尤其是重稀土方面。如果從這邊卡住日本的脖子哈，這個從最原始的端卡住日本的脖子，我相信哈，這個不只是日本，包括到美國可能會因此未來的 AI 發展都會受到很大的限制跟影響。好，所以中國的這一招很高招，我是從最源頭來開始做限制哦。剛剛特別提到這個稀土裡面的氧化銻這個原料，那現在日本如果拿不到從中國來的貨怎麼辦呢？他開始尋求其他國家的幫忙。現在他進行的國家包括了去澳洲找、去印度找，或者是去非洲去找，那還布局了包括在深海裡面，還有在這個新礦園去找。但是剛剛其實將軍有幫我們特別提到了這個氧化銻，它最需要的就是這個純度達到5N，所以代表說像類似的氧化銻的技術，包括這個冶煉分離跟提純，其實還是高度集中掌握在中國大陸的手裡的。就算有了這些氧化銻的貨，這個日本也沒有辦法進行這種冶煉等等，這是一個問題。那另外就是先前中國大陸還卡住這個鎢哦，導致了這個日本企業現在仍然在繼續的找尋替代來源。現在鎢的價格根據媒體的報道已經漲了3倍，純度也不足，已經導致了關東化電還有中央硝子只能宣布永久停產。好，現在呢我們看到從這個等於從鎢一直到氧化銻，日本的高科技的關鍵材料會不會進入這種臨界庫存的時代？日本有辦法找到替代來源嗎？那楊老師又怎麼看？中國大陸其實管制的是針對日本的，就是軍工產業。那但是第一個就是這些產品它本來就是軍民兩用啊，你很難去絕對的劃分。那第二個是日本的這些公司，它其實既做軍事也做商業，那因此你就整個會拖延啊，你要證明你在申請。就是民用的，大陸對於日本的民用產業事實上是沒有禁止，可是因為剛剛這2個因素，就使得你的這個申請的過程一定拖延很久，然後呢，可能一定會受到影響。那現在影響的還只是就是在日本的製造業的上游，你講春田啊、TDK 啊，這還是上游哦。那他們如果一旦停產或者是一旦減少產量的時候呢，那下游就會受影響了。下游是真正的製造業啊。你比如說東京那個，比如說我們講的六氟化鎢，它是個氣體，半導體製造所需要用到的。那你像東京微創啊，像是 Sony 啊，那就會受影響哦。那甚至連我們台積電都可能會受到影響。然後呢，像是氧化銻的話，那信越化學啊，或者是 Toyota、那 Honda 這些都會受影響。為什麼？因為現在這個廠商啊，不會說搞一大堆庫存，還會有一些商業庫存。所以它現在這上游受影響之後呢，
中下游呢的商業庫存在等於是消耗，或者是緊急去這個外界購買，或者是增加這個回收的這個就是說比例，可是這個都緩不濟急，也就是說它大概的時間點可能都是幾個月不到半年的時間，它可能就會見底了。那這整個供應鏈就會停頓，那這會蠻嚴重的。所以為什麼在日本這個方面呢就很緊張？那我覺得兩個關鍵嘛，為什麼中國大陸在就是稀土跟稀有金屬，我們今天談都還是稀有金屬，對，稀土的面其實嚴重影響的層面是一樣，而且更深刻的。我覺得两個因素哈，中國大陸的這些整個稀土跟就是這些稀有金屬的 IP 跟製程，也就是它精煉的這個過程哈，基本上就是這個領域的台積電。是，你這麼簡單理解，就不能被取代，因為它這整個過程當中，它可以不管是環保因素，還是製程，還是這些就是 IP 專利啊等等之類，它這一整個生態系才能夠達到這樣子的精煉的效果。講句實在話，這是過去30年來西方國家就把中下游的這些環保或者是這個生產成本不夠效益化的這些整個這個原料，通通移轉到就是非西方國家。是。而因為中國大陸整個製造業的這個發展，它自己要掌控整個中下游，它不是多麼這個20-30年前就看到今天這個問題。這是他為他自己的製造業再去整個做全供應鏈的掌控，那當然也花了很多的這個錢在就是說這些稀土跟這個稀有金屬上面。所以第一個，它已經變成是稀土跟稀有金屬台積電。那第二個，所有現在你看到日本跟這些國家在做的所謂去風險化，去找礦也好啊，去簽約也好，他認為看到去風險化的風險，那是更偉大的風險。更困難的風險，因為你要去風險化，可是你去風險化還沒達成，你已經面臨到嚴重的風險，斷供、停產，然後呢，發現到要搞個5年、10年才做得出來。問題是5年、10年，人家到什麼地步？人家價格、規模到什麼地步？所以你永遠可能會跟不上這個問題。已經不再是單純的一個貿易戰了，這一次雙方打的是這個包括了高端的製造業跟戰略資源的一個核心命脈，怎麼回事呢？我們先來看到，一邊是日本，他現在拿着他的高端機床來當做他的武器，來卡住中國製造業的升級。另外一邊，中國大陸現在呢祭出的是稀土還有稀有金屬來反制日本，當做他的籌碼，要掐住日本高科技的原料命脈。先來看，這是最新消息，日本的最新消息，從8月16號開始就會正式的收緊它的精密機床對中國大陸的出口管制了。高市早苗甚至自己親自跳出來說，相關新的申請是否接下來會放行，他會來親自做審核。連高市早苗都已經出來喊話了。那麼為什麼要這麼做呢？因為他們希望能夠卡中國大陸在半導體、航太、機器人、汽車、軍工領域的發展，這一些領域要發展都需要用到高端機床，而中國大陸現在的弱點恰好是它有70%的需求，至今都還是仰賴日本的。那麼我們也來看到，就在這個日本宣布對中國大陸的這個限制之後，但是呢，中國大陸對它的機床的訂單需求仍然是持續增加的。先來看到3月份，日本對中國機床訂單是達到了500多億日元，創單月的新高。6月份，中國的部分更佔日本海外機床訂單接近達到了40%左右哦。所以呢，我們現在也看到這個日本對於中國大陸的限制已經不是單純的出口限制而已了，它也是試圖卡住中國大陸下一代製造業的升級。那接下來中國大陸怎麼辦呢？真的會影響到中國不管是在半導體、航太、機器人、軍工升級等等領域的發展嗎？尚志哥，請問怎麼看？好，日本出手哈，那這次針對中國會不會打到中國？可能會哦。目前這個是最新的一個日本決定，要對於中國當中有點一個反制的部分的措施。我們知道之前日本反制像是光刻膠，以為很嚴重，結果中國大陸直接把你平替了哈。但是我們知道，其實對於日本來說，長久來全世界都知道，像日本、德國他們的這個所謂的製造業、製造工藝是非常非常厲害的。而它厲害的最核心之處，其實就是這個我們講精密數位機床。這裡頭運用當中，我們講那些精密螺絲啊，你要鑽洞啊，你要車床啊，你要齒輪要磨，
這裡頭不止這個機器厲害，包括人去做這個機器，人去保養這個機器，那個0點幾什麼微米的部分哈，那些老師傅，而且你弄完之后，第一個它那精密的卡準。所以呢，甚至包括，而且你這個機器10年之後都沒壞哈，這就是日本這個所謂的精密，我們講精密製床或精密機床的厲害之處。所以所有現在應用的，可不是一般的工業，是它通常用的部分是最精密的，比如說航太，比如說一些軍事武器、半導體的部分，還有最新現在人形機器人的一些減速器，包括一些關節所在的部件。都需要這個東西。好，就日本為什麼突然這樣子哈？那它當然是針對一個叫做輸出貿易管理法去修這個法。這個法呢，其實2024年日本就開始一定在修哈，因為已經很久了。只是修着修着當中突然加速，而且就是在這幾天突然這樣子宣布。好，他宣布是有備而來的。要知道現在所謂這個精密機床是什麼概念？中國大陸的70%都是來自日本，而且中國大陸現在的技術還沒有完全的攻克。剛剛講航太業、軍工業在這裡頭其實都是最大的關鍵哈。因此，而且這次我們看看裡面的內容，它主要針對的是什麼？是針對於5軸聯動。各位，1軸、2軸、3軸、4軸、5軸，你不懂制造也清楚嘛。而且這作為最精密的5軸聯動是它鎖定的。那有3軸跟比較低階的5軸不在這個管制之內，所以它就是最厲害、最精密的管控你，而且它管控了整機哦，管控了核心的零組件。如果中國大陸你現在有的，你要後面買零組件，比如說什麼航空公司啊、機電公司，你要買零組件沒有了，逐一批。還有關鍵的設計軟件，所以你可以看到這是全部嘛，它全部就把你控制住哦。那現在其實這整件事情的部分影響，剛剛講還不知道，但是總體來說，中國大陸評估。有可能會影響2-3年，要到中國大陸能夠全部攻克，有可能2-3年才可以。所以現在受過的影響，但現在整體評估，這一次到目前為止，日本的部分並不是死絕的把你切斷，它可能還是有一些漏洞。或者比如說，第一個它不是全部的禁運，你還是可以申請審批。只不過剛剛講高市早苗是都放話了哦，如果你現在最新的部分，他們現在預估中國大陸的軍工業啊、半導體的業，你是80%，大概是絕對不可能，你申請他也不會給你。但是現在可能的途徑就是像先前在稀土，日本也是這麼做。繞到歐洲，也就是說，現在如果第三國的二手機，或者繞到部分是國外的子公司生產呢，子公司貼牌的，目前就不在這個禁運裡面，所以這裡可能有這麼一點點漏洞。我想高市早苗為什麼突然這麼做，可能跟他最近的背景有關，還是值得講一講。要知道，最近其實日本跟以色列方面已經在接觸，準備要簽訂更大規模的部分的所謂的軍事同盟的合作。這裡頭包括以色列準備打算把包括無人機、包括一些導彈以及各式各樣武器，包括軟體，要整個什麼樣規模呢？1600億美金，包括日本在內一起合資，要準備把這個生產線轉移到日本，那這個是最新的，而且先前烏克蘭跑去日本接觸講無人機，對不對？是很快的，他們談1個月就簽了，這個簽了當中前地點包括後面的生產合作的公司全部都已經確定了，而且快速要上線生產。大量的現在包括烏克蘭無人機，所以我認為高市早苗現在最近有一個迷之自信，就是說對於對抗中國的部分，除了有美國撐腰之外，當然剛剛前面講的背後也可能是美國的意志，所以他突然有個覺得對中國有強烈對抗的能力，所以我們認為現在看起來他有關於這部針對日本精密的這個機床，而且確實是對於中國可能有一點卡脖子，而且卡在航太、軍工跟機器人這些前瞻發展上，所以推出這個部分的對抗的部分的政策有沒有效果，我們可以繼續觀察。好，所以現在高市早苗是突然間有了底氣了嗎？有來自於美國跟以色列，特別是在軍事上面的協助，是不是就更有底氣去對抗中國大陸？所以今天祭出了一個最新的這一招嗎？那另外一方面，中國大陸有沒有反擊措施？當然有了，我們趕快要來看到，其實中國大陸的反擊力道是非常非常大的。就是對日本祭出的稀土的出口管制。我們先來看到統計的最新數據哦，光是今年上半年出口給日本的稀土已經一口氣暴跌51%了，6月份更狠哦，年減幅高達了80%。主要的關鍵就是在重稀土對於銻還有銻的
日本出口是直接歸零的。迪根特為什麼這麼重要？就像是日本去封中國大陸的機床一樣哦。迪根特同時也掌握了可以影響日本的，包括了軍工設備、高端製造、電動車的馬達，甚至是精密電子等等。另外一方面，除了掌握這個礦產原料之外，中國大陸更掌握了一系列，包括了這個從採礦啊到分離、冶煉等等供應鏈的整體技術。大家就在看說，那中國大陸現在對日本的這個稀土出口如果減少的話，是不是稀土相關的企業他們的獲利就會減少呢？結果是不減反增了。我們也趕快来看到最新數据哦，中国稀土集团今年上半年净利潤年增幅46%，北方稀土預估上半年淨利潤年增幅更是暴增了121%，代表說價格提升，雖然說這個出口減少了，但是價值更高了。所以8月份稀土價格哦，從2025年8月以來已經上漲幅度高達了30%。這個是中國大陸對於日本在稀土方面的制裁。另外一方面，中國大陸也強化，剛剛講了嘛，美國跟日本站一邊，所以中國大陸也強化對於美國的稀土制裁。最新的方法是因為他要報復美國所做的這一件事情。美國在今年上個月底，把43家的中國大陸的企業列入防止維吾爾人強迫勞動法的實體清單當中，所以制裁的企業已經增加到187家了。所以中國大陸現在想到辦法來治美國了。這位是高志凱，他是中國全球化智庫副主任。他說呢，中國現在應該要成立一家稀土總公司。重點來了，這個總公司就是設在美國一直不斷提的新疆這個地方。他就說呢，如果未來美國你需要稀土的話，就請你親自飛一趟到新疆來這邊來跟我們談，不管是稀土的出口甚至價格都是由中國大陸來決定，甚至未來還在新疆這邊用人民幣來做交易等等。幹哥怎麼看？日本很少這樣，你看收緊了精密的機床的出口管制，他很少這個樣子，而且他現在學的都是我們中國這一套，就是說加嚴審核，你知道加嚴審核的意思？日本是一個最假仙的，就是我們台灣話就是說很假仙吶，表面上很有禮貌，那個肚子裡面全部都是刀劍。他坦白講，他說我不是不賣你但是我現在從嚴審核，意思跟不賣你是差不多的意思啦。那會不會影響到這個中國的整個生產鏈呢？跟供應鏈呢，可能是會的。上次講沒有錯。那你以為中國就可以讓你這樣挨打嗎？看誰被打得比較痛啊！我跟你講，你看現在銻跟銼兩種重金屬也就是那個這個元素，老實講一句，到這個月已經怎麼樣？已經歸零了。我們中國不出口給日本了。你不出口給日本，因為這兩樣這個元素最重要，它是什麼？軍工業和高性能馬達，還有一個大家沒有注意到，它的重要性也非常的要緊，叫鋰，一個金再一個鋰，它是做什麼的？癌症醫療設備要用到這個鋰還有什麼？還有半導體設備也要用到鋰，所以說鋰這個東西也很重要。總共7種這個重要的稀土都已經被中國下令先暫時，但是坦白講一句，中國不會完全斷供，你不能完全斷供，為什麼？因為你完全斷供的話，那就代表是針對性的，你就是針對我日本的。但是中國不能在這個階段裡面還沒有到要打仗的地步，我還不能說我就不賣你，對為什麼？你要等到什麼時候？像美國在24大戰之前跟日本講說，我現在石油就不賣你了，日本就準備打了。你知道我的意思嗎？就說這個叫戰爭宣示、戰爭行為，所以還不到那個程度的時候，現在中國一定不會講說我完全斷供。那但是在這個時候呢，老實講一句，是美國就在幫腔。你知道，美國你看國土安全部他竟然上個月底就說中國已經有100多家被列入管制了，你這些企業都跟軍工有關係，那我現在又多加43家。這43家是哪一種的？就是中國的企業裡面有銅、有鉛、有黃金、有服裝，最重要的是什麼？你知道？最重要的就是棉花。他又把那個防止維吾爾人強迫勞動法，他又搬出來了。他說：“你現在不是只有維吾爾人你還有吉爾吉斯人還有哈薩克人都牽涉到被中國當局奴役，進入什麼再教育營。”
那好了，中國的智庫啊，副主席高志凱他就說：好，你要這樣子是不是？你美國要跟着日本一定要這樣子搞我們中國啊？沒有關係，那我們中國應該要成立一家中國稀土出口總公司。這家公司要設在哪裡？你知道嗎？要設在新疆的烏魯木齊，而且不接受任何電郵，也不接受任何電話，也不接受任何網絡訂購。要買稀土是吧？你國防部 DARPA 美國國防部高級計劃局，請你派專員，要先過我們這個我們中國啊安全部門審核，你才能夠來。不是來北京，你到了北京，你要坐，不管你爬的也好，坐高鐵也好，坐馬車也好，你給我到烏魯木齊來談判。你現在有資格再來談判。高志凱，我覺得他真的就是一種很傳統的一個中國人，你知道嗎？就是說。我們是朋友，我們都可以談。不是朋友哈，請你自己想辦法到烏魯木齊來談，而且我們要紙上簽約，不可以用 email。這個真的是，然後等一下簽完了之後要用人民幣付款，不接受美金啊。所以這個就是說，如果你真的要跟中國鬥爭的話，那下場不好的絕對不是中國，而是美國或日本你們自己。好，現在其實呢，我們剛剛講的是日本跟進美國老大哥來對中國大陸祭出這個制裁。那另外一方面，還有另外一個國家，同樣是跟日本一樣跟進美國老大哥來制裁中國的，還有澳洲了。澳洲最新，我們也來看，它也有了動作，正在加強審查中國大陸相關投資人，要求呢，只要你是中國大陸的相關股東，你就要出售掉澳洲稀土企業北方礦業你的持股哦。目前中國相關的股東占這一間的持股大約達到了17%。為什麼這一間公司特別的重要？因為呢，它開採的礦主要是包含了銻還有銻等等這一些重稀土。張建老師怎麼看澳洲的動作？接下來你怎麼看？我想啊，在這些就是這個封鎖技術產品或者封鎖原材料。所有的封鎖的這些手段都是慢性的在絞殺對方。可是有一句話講說，你要卡人脖子，你一定要跟上帝站在一起。換言之，也就是說，你技術領先的產品，終有一天人家還是會追得過。可是呢，礦產原材料產在你的家裡，這是沒辦法的事情。所以呢，這個人家講說是因為資源的封鎖，會逼得對方狗急跳牆，然後甚至訴諸戰爭手段，誠如剛才幹哥所講的，逼得日本人非要下南洋，然後去奪資源，這是可能的。那我是覺得這個澳洲呢，他現在針對股權上在這個做這個文章，我想必須要提醒一下，在西洋的這個海洋法系的國家之中，你不可以針對單一的這個企業去立法，你可以用行政手段去要求。可是呢，他萬一要求普遍性立法的時候，其實這種做法是沒有辦法站得住腳，所以在這邊要提醒。至於高志凱先生講說是把那個稀土工業全部拉到那個就是新疆。我以前新疆有一個這個，就是美國有個參議員叫 Tom Cotton， 他們動不動就是找新疆的棉花開刀，就新疆就取了一個名字，這個棉花種叫 Tom Cotton。說為什麼叫 Tom Cotton？ 說因為美國的棉花的時代有一個湯姆叔叔的小屋啊 ，Uncle Tom's 的 Cambion， 所以我們這個新種的棉花就叫 Tom Cotton， 你知道？結果那個大家搞得啼笑皆非。當然這個事情只是曇花一現，意思就是說啊。你要去捉卡別人方法有很多，但是講實在話，這種拿先進技術去卡別人的，會有一天萬一被人超越的時候，然後人家做出白菜價，最後會讓自己的工業體系崩盤，那個風險才是更大。禿鷹是否打垮了美日聯盟呢？因為他們要拯救日元哦，現在看起來是這個任務完全失效了。為什麼呢？我們來看到一些細節，包括了現在日本現在面臨的各種問題，像是进口成本暴漲，日企現在狂哀嚎哦。另外，東京的房地產淪為外資的獵場，高市早苗這個時候壓力也非常的大，要救民生哦，這個物資一直上漲，說要降食物稅，看起來也沒效，支持率創新低，跌至53%。好，今天我們會有深度的剖析。先來看這一場日元保衛戰，大家認為是不是踢到鐵板了？如果您認為是，留言寫1；如果您認為還不會，留言寫2。我們來一起做互動。回顧一下今年7月，日幣是一度
貶到接近是164比上1美元。結果我們先前不是做了報道嗎？美日聯手就是要開始來拯救日幣。確實，當時看到日幣一度有反彈，大約幅度達到5%。結果呢？為什麼啊？到8月10號這一天又貶回去了，達到了159.29，重新吐回當時美日聯手要去救日元，大約是1半的漲幅。現在呢，企業真的就是很擔心，會不會日幣繼續的貶值呢？日本企業內部其實做了一個調查，他們認為呢，20%的企業說最好的價位就是大約是落在120到124日元兌上1美元，跟現在我們來看到這個數字159，真的是差得非常多。他們認為說這樣子企業跟民眾啊，可以說是苦哈哈。確實，我們看到立刻對於產業界還有對於民生的衝擊，在日本內部已經開始一系列爆發。首先看到優衣庫的母公司已經宣布了，受到日元走貶的影響，成本大受影響，所以預計呢，即將到來的秋冬商品就會開始做價格上面的調整，漲幅大約是落在4%。三菱電機同樣也是日本一個非常重要的一個企業，過去他們靠着出口賺得飽飽，但是呢，他們現在不這麼認為了。他們的財務長是這樣說的：弱日元不代表日本的經濟就可以一切的順遂。為什麼呢？因為日本還是長期靠着能源跟原物料、食品來進口的，所以呢，你現在這些進口的成本大增的話，是壓縮日本人的內需啊，那內需不就變弱了嗎？再來看到是三井物產還有三菱商事，他們也這樣說，他們認為劇烈的匯率的波動影響了企業對於未來獲利的預測跟他們投資的決策，對於企業來說是非常不利的。再來看到日本的貿易了，雖然我們看到進出口都有增幅，都有一個大約落在20%左右的一個增幅，但是最後來算起來，日本的貿易仍然是呈現嚴重逆差的，達到了4000億日元左右的一個金額。那麼我們也來看到，尤其小老百姓現在也非常的壓力很大，吃的、用的、穿的全部都開始漲價，那壓力现在也就压到了日本首相高市早苗的身上了。他說：“好啦，那趕快，我們呢馬上要來降食品的消費稅，從8%一口氣降到1%，而且最快2027年就可以上路了。這樣子也可以救回他現在低到不行，創史上最低只有53%的一個民調嗎？”這個要持續的做觀察，所以今天節目一開始先請教介大使怎麼看。首先是為什麼日元干預了，日美都干預了，還是守不住？接下來對於日本這個日幣不斷的貶值，對於民生的壓力，包括我們剛剛看到嘛，這個優衣庫啊，日本家庭的薪水，還有很多企業都開始抱怨，這個對他們的重擊又有多大呢？介大使怎麼看？對，其實日本這個日元不斷貶值的問題哈，有2個根本因素，這個現在日本都沒有辦法解決。這2個根本因素都是怎麼樣？就是 beyond control， 就是控制不住的，日本控制不住。第一個，它跟美元的利差太大，對，所以這個套匯的話，讓日元承受很大的壓力。大家就是說，等於說這個賣日元買美元，對，去套那個利差。美元大概現在可以拿到將近4%吧，日元這個匯率大概只有它的這個利息只有這個1%，所以利差差3%。這個對日元是形成沉重壓力了。對，哎，所以這個問題不解決的話，那這個問題的關鍵問題就沒有抓到，哎，解決這個問題的關鍵沒抓到。可是日本政府已經它的國債已經是它的 GDP 的那麼2.6倍了，所以呢，這是無法解決的，因為日本現在政府這個欠債這麼多的情況之下，你要增加利息的話，那日本政府的財政會垮掉。而且日本還有一個大家還不太，他們最近不太提的，最近幾年不提的，日本有25家叫僵屍企業。僵屍企業就是你這個產官學一體搞出來的，對，它都依賴什麼政府的政策，甚至這種低利率，那麼它能夠存活。現在是1%的利率，它還債的時候它還不會吃力。你如果說你要提升你的這個利率的話，那一大堆日本的僵屍企業25萬家倒一半的話，那就是連鎖效應，對日本的經濟可以說是幾乎致命的打擊了。那所以這個問題不解決的話，沒辦法解決。第二個，這種所謂的匯率是反映它的經濟的基本面，日本的經濟基本面很差，沒有競爭力啊。
新的產業幾乎全部空白。日本人睡覺睡的不是，知道他不是失落了20年日本是睡覺了20-30年。被美國人欺負的時候又不敢還手，美國把他的這個所謂的芯片產業打光了，對，交給了，可以說在這個過程中，韓國跟台灣的興起，讓日本在這個方面扮演極不重要的角色。那你說這些芯片製造有日本的嗎？日本還靠我們台積電的，沒有台積電，它現在還沒一席之地了，靠的最後只有什麼光刻膠，那你有 HBM 嗎 ？HBM 都是韓國的，對，所以那邏輯晶片對不大部分是我們台積電的，日本有廠嗎？日本沒有。那另外一方面，新能源方面、應用方面沒有啊。新能源汽車的話，你有嗎？而日本今年上半年，去年1年才賣了400萬輛車，今年中國大陸上半年就已經超過700萬輛，這個外銷，所以它的這個市場都不斷的萎縮，也沒有新的產業。那 AI 你有聽過日本嗎？日本有什麼大模型？沒有吧？沒聽說過。所以日本是經濟是一片問題，再加上人口老化，它的這個整個的這個產業欲振乏力。而日本經過失落30年的時候，它的產業非常不敢投資新的。它基本上它是希望怎麼講？它賺錢要幹嘛？不是擴展新的，是趕快去還債。所以呢，他們很在乎是利率，所以就日本經濟這個結構性問題是一點辦法都沒有。所以那變成就是說，美國出手救一下，你能持續救嗎？只能救急，不能救窮。日本是窮，日本不是急，所以呢，窮的問題還真的沒辦法。所以現在回到快160了嘛，有很多人就看到大概170也為時不遠了。好，現在也包括了這個內需不足，還有這個債務的問題越來越高，所以呢，現在看起來是不是現在外資現在包括了日本媒體都很擔心說，反而是都是外資在買日本它的一些建物包括了来看到是最新消息，日本的國土交通省相關統計，在2025年上半年居住海外的台灣買家在東京23區竟然是購入了192戶的新建公寓，比前一年還要多出了80%。這個資金很多都是來自於海外的，不斷的去買東京的房市數字創下新高。日本媒體說，東京可能已經變成全球資本眼中的一個重要獵場。現在是外資在這邊大撿便宜嗎？上次哥怎麼看對於日本的影響？好，今天主要就是日本貶值這個狀況來講，並沒有真的結構性的改變啦，所以日本的裡面的東西，如果就外幣，你拿美金，你拿台幣，你拿韓元，你拿人民幣去買，就是便宜嘛，它就是真的很便宜。那先前其實有包括統計房子，就是大概跟去年初的時候相比，大概就少了，最高可以少1/3。那日本的房子，你說也是幾千萬，當中少1/3，你可能就已經省了上千萬所以其實就這麼簡單的概念。也因此，現在我們都知道，接下来可能9月、10月的時候，日本的包括觀光客到那個地方會有出境稅啊，然後你那個 duty free 的部分，以前你在美妝店裡頭就把你扣掉了，未來你就要辛辛苦苦到機場去退，有很多的麻煩。那基本上它就讓你這個外国人来覺得日元很便宜，亂消費這件事情，它還是幫你設一些門檻，然後抬高了很多的要繳日本的這些規費。但會影響到大家去日本買便宜貨嗎？我相信不會的。不過我覺得我回過頭來還是要看一下日元我想日元現在是這樣的狀況，在7月30、31號美日聯合干預，這個還是這個很重要的一天。當天美國出了100億，日本出了大概770億左右，大家聯手干預。當時其實是從原來我們知道163貶的163.8，這股點一下子就是升值了大概8.6元。歷經10天，現在又回去，又回貶了4.1元，一半就沒了，就這先前的錢就一半就沒了。好，但是我們現在在關心這個部分是慢慢的又貶回來，但是其實美國不是出重手嗎？到底怎麼回事？我覺得現在其實大家在觀察，是不是這些所謂的國際禿鷹，還是這種投機的錢，還是不相信這些美日干預的效果？要知道，不是說的干預的時候，日本就貶嘞，它干預是一個介入，可是
日本央行還沒有升息啊，所以真正的要穩定還是要等到升息。不過我覺得大家注意到，日本到現在的狀況，因為作為日元便宜套息交易，你錢都去存美元，你就可以賺3點多%，甚至最多到4點幾%。而且日本的銀行、国際銀行都在做，也不是只有投資的這些禿鷹。大家現在關注的是這種空單。要知道，在國際期貨當中，美國這個期貨交易委員 CFTC 就其實在緊盯，因為為什麼日本會貶，就是因為人家買外匯的日元期貨看空嘛，在美日還沒有出手之前，很恐怖空單是13.8萬張，7月30號那天出手之後，瞬間少了一半，6.8萬張。那現在呢？可是那個8月4號之後，這個美國這個 CFTC 沒公布。所以我覺得有可能這個空單又回來的，但是外界就沒有資料，不知道。所以這個影響性，我認為是現在至少就這樣子回貶的狀況，我認為投機性還在。那這個概念最後怎麼來看待這一波，到底怎麼回事？我認為很簡單啦，就2個。第一點就是說，現在在投機的或正規的日本銀行、正規的投資的，都在測試日本或包括美國的官方底線。好，你現在出手，你是底線嗎？你只是威嚇一下市場，但這個底線在哪裡？大家還在測。第二個，我認為就剛剛講，釜底抽薪沒有別的啦，就是央行宣布升息，日本所有日元永遠的這個利息漲，然後全世界在外面的這些流動在賺差價的日元被迫要全部回到日本，你才有可能日本真正的恢復升值之後的穩定。那當然過去認為是10月，但是現在都認為應該9月。所以如果9月日元的這個升值，就包括它的升息之後，我認為對全世界，包括美元，包括各式各樣的貨幣，包括台幣，包括去觀光的這個錢，9月之後10月如果去日本玩，可能成本就要高一點了。好，那如果真的9月份的時候日本升息的話，日本接得住嗎？因為他們現在債務非常的高佔 GDP 的250%到260%左右。接下來可能會發生什麼事情？那日本政府手上還有什麼的招呢？黃艦長怎麼看？其實他不是說他有什麼招，而是這個金融的問題太複雜了，而且有很多的因素在影響它，而且這些因素裡面通常是你拉這個下來，你拉那個下來，它很難取得一個適當的平衡點。那一個國家到底有哪一些機構啊或什麼能夠影響這個國家財政呢？第一個當然最主要是央行，央行它可以管這個貨幣流通，它可以限定每一個銀行你的存款多少人貸出去，它可以決定升息。這個是不受政府控制的哦。像川普不是說升息降息，你不是那個 FED 的那個总裁根本不听他的，這是一個你知道，政府歸政府，央行歸央行，央行管的是金融這個秩序。那政府管什麼呢？政府是一個行政單位，它在管的是收跟支，花錢。如果我現在的財政狀況不好，基本上我就是開源節流，怎麼樣去能夠增加一點收入，減少一點支出，這是政府在做。這2個單位通常不一樣。我舉個簡單的例子，好比說現在央行說我們日元這個實在是太弱了，那我升息，我增加這個日元的這個市場的這個持有力，然後很多人來買日元，我升息了嘛，這時候會怎麼樣？消費會下降，因為有錢了嘛，就是我存進去就好，那我不要去花錢，好，消費會下降。反過來講，那政府他關心的是民生啊，好比說政府覺得像高市覺得現在日本的人民的生活非常不好，那我怎麼辦？我就可能減稅，加些補給，那我就希望大家能夠消費，這個消費就增加。你會發覺，剛剛央行的政策跟政府政策是違背的。它其實最困難的地方就在這裡，它不是一致的。就是說，央行跟政府有時候還在唱反調，如何取得平衡比較困難。